座儿。哎，你要的文件。张琪。哎，小杨，我教你一下吧。啊，是吗？我有人喊我。快点！这什么话呀？知道我，但是我一个新人，我业务能力也不俗，我怕万一考虑的很多。现在你们说完了没有？哎，说完了。你先出去吧。啊。这娘们儿不像好人啊，手就那么吓人吗？哎，没有啊，没有，怎么可能？你有什么呀？没啊，这屋里有点热，是不是？离远点，再凉快点。24度的空调还叫你在机子里吗？开空调了。哎，情况不对，赶紧撤。那个，吴总，我突然肚子有点疼，你有啥事你找主管啊。你给我站住！哎，暂时一点也可不站呢。这家人呢？哎，你咋说的？主管，我可能不太适合这份工作吧。你给我搞砸了你啊。不是主管，这我真接不了这活啊，谁爱接谁接吧。你再给个资金，都这样，我换个人给你做，这次帮你满意好不好？我成奇啊，成奇啊，我交代多少遍了啊，提没提醒过你啊？不是主管，这他跟我也没关系。怎么没关系？你现在啊，收拾东西滚蛋，听见没？滚。刚上了几天班就被开，我这命也不咋好啊。哎，心情咋了？我没事啊，这不是中午了吗？我想问问你吃啥。你问你啊。哦，公司派我出个小差，我还没吃呢，我待会儿就吃。哎，那个我车到了，我先不跟你说了啊，换了。男人在外，或许不是报喜不报忧的心态，